流感高发期，孩子咳嗽、流鼻涕就吃奥司他韦，小心滥用。在一个寒冷的冬日早晨，李阿姨焦急地带着咳嗽不止的小雨来到了医院。孩子不仅咳嗽，还伴有流鼻涕。李阿姨心急如焚，坚持要求医生开具奥司他韦，因为邻居说这是治疗流感的灵丹妙药。但是医生却没有立即开药，而是先做了一系列检查。这时，李阿姨感到困惑和不安，难道她对奥司他韦的了解有误？流感季节，每个家长都可能面临李阿姨的困境。我们急于为孩子解除不适，却可能因此陷入滥用药物的误区。在这篇文章中，我们将探讨流感与普通感冒的区别，奥司他韦的正确使用时机和方式，以及滥用它可能带来的风险。正确的知识不仅能帮助我们有效应对孩子的疾病，还能避免因滥用药物而造成的更多健康问题。让我们一起了解如何科学地照顾我们的孩子，避免在冬季疾病面前无助和焦虑。流感与常见冬季病毒性疾病如何区分？在冬季，多种病毒性呼吸道疾病的发病率增高，其中流感是特别需要警惕的。流感通常表现为突发高烧、剧烈的全身疼痛、咳嗽、喉咙痛和极度疲劳。与普通感冒相比，流感的起病更为急剧，症状也更为严重。普通感冒则多表现为轻微至中度的症状，如鼻塞、流涕、咽痛、咳嗽和轻微的身体不适，但通常不会引起高烧。对于家长而言，正确的识别孩子是否患有流感，将有助于采取适当的医疗措施，避免不必要的药物使用。奥司他韦何时以及如何使用？奥司他韦作为一种抗病毒药物，主要用于治疗流感。它通过抑制流感病毒表面的神经氨酸酶，阻断病毒复制的关键步骤，从而控制病毒的扩散并缩短病程。奥司他韦的最佳使用时间是症状开始后的前2天内，这期间使用最能有效减轻症状并缩短病程。然而，并非所有呼吸道症状都适合使用奥司他韦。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指南，仅当患者被确诊为流感且有严重病情或高风险因素时，才推荐使用奥司他韦。非目标使用不仅可能引起不必要的副作用，如恶心、呕吐和头痛，还可能导致病毒抗药性的增加。通过这2个部分的内容，我们不仅提供了实用的冬季病症管理知识，还强调了合理用药的重要性。这样的信息对于防止药物滥用并保护孩子的健康至关重要。滥用奥司他韦潜藏的风险与副作用。奥司他韦，一种广为人知的抗流感药物，当正确使用时，能显著减轻流感症状并缩短病程。然而，非目标使用可能导致严重后果。首先，奥司他韦的副作用不可小觑，包括恶心、呕吐、头痛以及罕见但严重的精神行为异常。这些副作用在儿童和青少年中可能更为频发。其次，滥用奥司他韦可能促进病毒株的抗药性发展。一旦流感病毒产生了对奥司他韦的抗性，这种药物在治疗中的效果将大打折扣，从而影响整体的公共卫生安全。此外，不恰当的使用还可能掩盖真正的病因，导致错误的治疗决策和延误治疗其他可能的疾病。如何妥善处理孩子的冬季疾病？对于家长来说，了解如何在冬季妥善处理孩子的常见疾病是至关重要的。首先，简单的家庭护理措施，如确保孩子有足够的休息，保持充足的水分摄入，以及在家中保持适宜的湿度和温度，都是初级防御措施。其次，对于轻微的咳嗽和流鼻涕，可以考虑使用一些非处方药物来缓解症状，如使用盐水鼻腔冲洗和给予蜂蜜。这些方法安全且有效，可以减轻孩子的不适。最重要的是，家长应该了解何时应该寻求专业的医疗帮助。如果孩子出现持续高烧、呼吸困难、持续性的呕吐或脱水症状，应立即联系医生。同时，每年的流感疫苗接种对于预防季节性流感也是非常关键的，应按照医疗指南为孩子接种。通过这些具体和实际的措施，家长不仅可以有效地应对孩子的冬季疾病，还可以避免因滥用医疗资源如奥司他韦而带来的潜在风险。正确的病症管理和遵循医生的指导是保护孩子健康的最佳策略。